踏梭行，宋·晏殊。晓镜红稀，芳郊绿遍，高台树色阴阴现。春风不解晋阳花，蒙蒙乱扑行人面。翠叶藏莺，珠帘隔雁，炉香净烛游丝转。一场愁梦酒醒时，斜阳却照深深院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小路旁的花儿日渐稀少，郊野却是绿意盎然，高高的楼台在苍翠茂密的树林中若隐若现，春风不懂得去管束杨花柳絮，好似那蒙蒙细雨乱扑人面。黄莺躲藏在翠绿的树叶里，红色的帘子将飞燕阻隔在外，炉香静静燃烧，香烟像游动的青丝般缓缓上升。醉酒后从一场愁梦醒来时，夕阳正斜照着幽深的庭院。